大家好，我是苏苏姐家的小新，今天来教大家制作一款复古年华系列格方拼花毛衣。本教程电子图解，可在微信小程序搜索趣之社进入查看。这款毛衣有常规款和连帽款两种款式，都是由主体、钩边和扣子组成。主体分为身体和袖子两个部分，其中连帽款还有帽子都是由花片拼接而成，完成后钩边，最后缝合扣子。主体分为身体和袖子两个部分，如果是连帽款，还包括帽子的拼花区以及左右两侧部分。除了帽子左右两侧部分，其余部分都是由花片拼接而成。除了第一个花片，其余花片都是边钩边与前面的花片连接。先来看一下身体部分的花片拼接示意图。这里用示例讲解方法，最终图解以拿到的实物为准。花片一只有一个配色，由这个大方格表示。花片二有3个配色，由这种小方格表示，方格中间的数字与配色对应。花片3由4个不同颜色的小花片组成，有2种配色。拼接时，除了要区分花片3的配色，还要注意摆放的方向与示意图中的数字方向一致。身体部分前后连接成环，前后片对应的区域已经标注好了。黄色的线代表袖笼和门襟的开口，对应位置花片需要断开，其中门襟位置对应花片不需要连接，袖笼位置则需要钩织花片4、花片5和花片6，形成开口。钩织过程中还需要连接肩部。首先学习花片1的钩织方法。来看成品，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逆时针绕圈钩织，每一圈都需要换色，用到的针法为锁针、长针和引拔针。请看我演示具体的钩织方法。取出对应配色线，注意这里实际用断染线钩织，断染线有多种颜色的分段，钩织起始位置的颜色不同，成品的效果也不相同。大家可以参考成品或按照自己的喜好选择断染线相应颜色部位开始钩织。为了方便大家看得更清楚，我用棉线做演示，配色随机。具体的线材、配色以及钩针的型号，请参考我们对应产品的详情页和纸质图解。首先，手指绕线，双环起针。接下来钩第一圈，立3个锁针，作为长针的起立针。把这3针看作1针长针，接着调起针的大洞，钩2针长针。我们把这个起立针和2个长针看作一个叶片，接着钩3个锁针过渡。
钩3个长针作为第2个叶片。完成后，钩3个锁针，继续钩第3个叶片。完成后，再钩3个锁针，钩第4个叶片。最后钩3个锁针，然后收一下起针的线圈。接着调起立针，第3个锁针的2根线，钩引拔针。引拔针不算一针，需要拉紧。后面需要换线，这里再钩一针锁针固定，然后预留5厘米左右线头，断线。这样第1圈就钩好了。可以看一下，织片正面的纹理比较清晰，反面纹理比较模糊。后面钩织时，正面始终对着自己。接着钩第2圈，取出对应配色线，打一个活结。在线头位置的锁针洞眼接好线。立3针锁针起立，在接线位置钩2个长针，边钩边收一下所有的线头。第1个叶片就钩好了。接着钩1个锁针，在左侧锁针洞眼钩2个叶片，叶片之间钩3个锁针。这一圈都是在上一圈的锁针洞眼里钩2个叶片，每2个叶片之间钩3个锁针，每2个洞眼钩织的叶片之间钩1个锁针。按照这样的方法往下钩织。最后，在接线的这个洞眼中再钩1个叶片，3针锁针过渡，在起立针处引拔，拉紧，正常断线。第2圈就钩好了，继续钩第3圈，取出对应配色线，
先在线头位置的锁针动眼中接好线，在接线位置勾一个叶片，然后勾一针锁针过渡，调左侧相邻锁针动眼，勾一个叶片。继续勾一针锁针，在角的锁针动眼勾2个叶片，在这2个叶片之间勾3个锁针连接，按照这样的方法往下钩织。最后，在接线位置勾一个叶片，3针锁针过渡，引拔，拉紧，正常断线。第3圈就钩好了。往下，花片1剩余部分的钩织方法与第3圈类似，大家根据前面学习的方法参考图解钩织，全部完成后自行收好所有线头。大家看，这个就是小样花片1完成后的样子。接下来制作花片2，钩织方法与花片1前5圈相同，只是最后一圈钩织时需要与前面已经钩织的织片边钩边连。需要注意的是，花片2有3个不同的配色，不同位置配色不同，大家可以从任意位置开始连接，最终按照花片排布示意图的位置和配色连完所有花片即可。我用小样演示一下连接方法。花片2的前4圈与花片1相同，第5圈需要边钩边与花片1连接。我小样已经钩好了第5圈的第1条边，现在到了角的位置，从这个角开始与花片1左下方连接。先挑这个角的锁针动眼钩一个叶片，和一针锁针，钩针放开线圈，取出前面钩好的花片1，正面朝上，钩针穿入任意一个角，将之前放开的线圈钩出，调整线圈大小，再钩2针锁针，这个角就连接好了。回到这个织片，继续挑这个角钩一个叶片，放开线圈，钩针穿入第1个织片，连接位置左侧相邻锁针动眼，将线圈钩出，调整线圈大小，
勾一针锁针，然后回到这个支片，调左侧锁针动眼，勾一个叶片。来看一下，每勾一个叶片，与前一个花片连接一次。连接方法就是将钩织的线圈从对应锁针动眼掏出，再钩一针锁针过渡，往下按照这个方法连完这条边。现在到了角的位置，先钩一个叶片，和一针锁针，然后在第一个织片左侧锁针动眼上连一次，再钩2针锁针，回到这个角，钩一个叶片，和一针锁针。这个花片2的这条边和2个角就完成了，并与前面的花片连接好了。往下钩完这一圈。自行收好线头，这个花片2就钩好了，并与第一个花片1连接起来了。接下来学习花片3的钩织方法，来看成品。花片3是由4个不同颜色的小花片连接起来的，有2个配色。钩织时先分别钩织和连接这4个小花片，然后再围绕连好的花片钩边，并且与前面的花片连接。前2个小花片的连接方法与前面的演示相同，注意边与边对应的锁针动眼连接，角与角的锁针动眼连接。我小样已经连接好了，下面我演示一下剩余花片的连接方法。继续连接第3个花片，这条边的连接方法与前面的演示相同，我小样已经连好了。现在到了角的位置，需要与前面2个织片的连接位置相连。先钩一个叶片，和一针锁针，放开线圈，钩针穿入前面连接位置，挑起这样2根线，将线圈钩出，再钩2针锁针，然后回到这个织片，在这个角上再钩一个叶片，
接下来勾完这一圈，完成后自行收好线头，第3个花片就完成了，并与前面2个花片连接起来了。第4个小花片需要与这2条边连接，我小样已经连好了第1条边，现在到了这个角的位置，先勾一个叶片，和1针锁针，仍然将线圈从前面的连接位置勾出，然后勾2针锁针，回到这个织片，在同一个角勾一个叶片，然后与这个织片的这条边和角连接。完成后，继续勾完这一圈。第4个小花片就完成了。接下来最后一圈需要边勾边与前面的织片连接。需要注意的是，花片3的连接过程中，除了需要注意对应位置花片的配色，还需要注意花片的方向，也就是将图解所示小花片1、2、3、4这样排列的这个方向，作为花片的正面。连接时，小花片的位置需要与示意图中的数字方向一致。先将小花片的方向调整好，往下边勾边与前面织片这2条边连接，连接方法与前面的演示相同。到了小花片的连接位置钩织叶片时，先挑右侧的锁针动眼钩1针长针，再挑连接位置，这样2根线，钩1针长针，继续挑左侧锁针动眼，钩1针长针，这个叶片就完成了。继续往下钩织，并且与前面的花片连接。到了前面花片连接位置，挑连接位置连一下，往下继续挑这条边剩余位置连接。
完成后，继续勾完这一圈。这个花片3就完成了，并且与前面这2个花片连接起来了。往下按照这个方法，对照花片拼接示意图，钩织对应配色的花片并连接。连接的顺序不固定，按照前面演示的方法连完对应花片即可。连接过程中需要留出门襟和绣拢的开口。来看一下，门襟的开口位置位于花片之间，也就是这个花片3的这条边连接一半，然后其余部分以及上方这条边的花片都不连接即可。绣拢的开口位于花片之间，也就是将这个花片4的上方2个花片不连接，形成开口。钩织方法比较简单，大家对照图解钩织即可。花片5相当于钩织半个花片2，而花片6相当于花片2上方留出开口。请看演示。我先来演示花片5的钩织方法，手指绕线，双环起针。接下来钩第1行，立3个锁针起立，再钩1针长针，3针锁针过渡，继续调锁针动眼，钩1个叶片，3针锁针过渡，再钩2针长针，完成后断线，收一下线圈，自行藏好所有线头。第1行就完成了。继续钩第2行，将织片的正面朝着自己，挑上一行的起立针，接好线。立3针锁针起立，然后对照图解钩织叶片和锁针。完成后，在最后这个长针针目上钩1针长针，正常断线，自行藏好线头。第2行就完成了。往下第3行和第4行都是按照这个方法对照图解钩织，大家参考前面的演示，将它们钩完。最后一圈需要与前面的织片边钩边连，我用这个小样演示一下连接方法。如果最后一行需要从起立针位置开始连接，先在上一行起立针上接好线，立2针锁针起立，然后将线圈
从需要连接的位置勾出，再勾一针锁针，这个起立针就完成了，并与前面的织片连接起来了。接着回到这个织片，挑接线位置勾一针长针，往下按照前面相同的方法与对应织片连接。到了最后这条边，如果这条边需要与对应织片连接，在锁针位置继续按照前面的方法与织片对应位置连接。勾完最后这个锁针位置，先挑上一行最后这个针目勾一针长针，然后松开线圈，将线圈从需要连接的位置勾出，再挑这个针目勾一针长针，然后正常断线。自行收好线头，这个花片5就完成了，并与对应位置连接起来了。花片6的钩织方法与花片5类似，只是每一行钩织的针数较多，大家对照图解钩织即可。往下，大家对照花片拼接示意图，将身体剩余部分钩完，注意左右肩部对应位置织片也要连接，不要漏掉。常规款连完身体对应位置即可，连帽款还需要继续连完帽子的拼花区，方法与前面相同。注意最后这2个织片顶部这条边也需要连接，大家对照图解将它们钩完。完成后，需要在帽子左右两侧沿着肩部两侧织片顶部来回往返钩织对应行数，然后与拼花区对应位置缝合连接，最后将帽子左右两侧顶部缝合连接。请看演示。先来钩帽子右侧，我用这个小样演示一下。小样花片这里钩织的针数和行数较少，只演示方法。已经连接的位置是肩部，右侧是门襟开口，左侧间隔一个花片，是帽子的拼花区。将织片的正面朝着自己，先挑右侧门襟开口位置，这个织片右上角接好线，立3针锁针起立，对照图解，一针对应一针钩长针，到了花片连接位置，挑连接位置这样2根线，钩一针长针。继续
挑织片对应位置钩长针。到了肩部连接位置，需要钩一个长针，3针并1针，钩针绕线，穿入连接位置右侧锁针动眼，将线勾出，再绕线，从前2个线圈勾出，这是一个长针的未完成针。接着挑肩部连接位置，这样2根线，钩一个长针的未完成针，再挑左侧锁针动眼，钩一个长针的未完成针，然后绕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所有线圈，这个长针3针并1针就完成了。继续挑左侧花片对应位置钩长针。钩完这条边，最后这个长针钩在这个花片的锁针动眼上，第1行就完成了。接着钩第2行，立3针锁针起立，翻转织片，挑左侧相邻针目钩1针长针，往下1针对应1针钩长针，钩完这条边。最后这个长针钩在上一行的起立针上，第2行就完成了。继续钩第3行，立3针锁针起立，翻转织片，1针对应1针钩长针，钩完这一行。第3行完成。往下，帽子右侧剩余部分，按照这个方法来回往返钩织长针，钩完对应行数即可。大家看，这个就是小样帽子右侧完成后的样子。帽子左侧的钩织方法与右侧对称，就是在帽子拼花区左侧相邻花片右上角接好线，沿着上方花片边缘来回往返钩织长针。第1行在肩部连接位置同样钩长针3针并1针，方法比较简单，我就不演示了。接下来缝合连接，先来缝合帽子右侧和拼花区。我用这个小样演示一下缝合方法。将织片与拼花区的这一侧边缘对齐，用记号扣选几个点固定。我小样已经固定好了。接着剪取缝合长度3倍左右的线头，穿入缝针，将织片的正面朝着自己，从任意一侧缝合，缝针穿入织片边缘，结尾预留一段线头，起始位置多缝几次固定。往下，同时挑织片边缘卷针缝合，边缝边将线头包进去。缝合过程中注意调整织片，保持两侧织片平整。
缝完这条边。完成后，将线头穿到反面，打死结，藏好线头。这样，帽子右侧与拼花区就缝好了。帽子左侧完成后，按照相同的方法与拼花区这一侧卷针缝合。完成后，帽子左右两侧顶端挑最后一行针目卷针缝合。方法比较简单，我就不演示了。身体部分完成后，接下来制作袖子。左右袖子都是由花片拼接形成环状，只是花片的种类和位置不同。钩织过程中，花片需要与袖笼连接，每个花片与肩部、前后片以及腋下对应的连接位置，花片拼接示意图上都标注好了。连接的时候，将线圈从对应连接位置针目挑出，按照相同的方法进行连接即可。注意，将织片与连接位置大致对齐。大致一个叶片对应2行长针。按照这个方法，将织片与袖笼位置连接即可。到这里，主体的制作方法就讲解完成了。主体完成后，接下来钩边来看成品，包括下摆钩边、袖边。常规款需要在领口钩边，连帽款需要沿着帽边钩边。下摆钩边和袖边按照图解标注的挑针规律，沿着对应位置绕圈钩织即可。用到的新针法为短针、长长针和锁针3针的狗牙拉针，请看针法演示。短针穿入，绕线，将线勾出。现在钩针上有2个线圈，再绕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2个线圈，一个短针就钩好了。短针右上方有一个 V 字形的辫子，这个就是短针的针目。这就是短针的钩织方法。
长长针，钩针绕线2圈，穿入左侧针目，绕线，将线勾出。现在钩针上有4个线圈，绕线，从前2个线圈中穿过，还剩3个线圈，绕线，从前2个线圈中穿过，还剩2个线圈，绕线，穿过剩余2个线圈，一个长长针完成。这就是长长针的钩织方法。下面演示狗牙拉针的钩法。狗牙拉针较为常用的有锁针1针的狗牙拉针、锁针2针的狗牙拉针和锁针3针的狗牙拉针，有在短针上、中长针上、长针上和锁针上钩织的几种情况。这里我以在短针上钩织的为例进行演示。首先演示锁针1针的狗牙拉针，先钩1个锁针，然后挑这个针目靠近自己的一根线和左侧的一根线，钩1个引拔针，锁针1针的狗牙拉针完成。在中长针和长针上钩织时，也是挑针目靠近自己的一根线和左侧的一根线，钩织引拔针。锁针2针的狗牙拉针，则是先钩2个锁针，然后挑同样的2根线，钩1个引拔针。锁针2针的狗牙拉针完成。锁针3针的狗牙拉针，先钩3个锁针，然后挑线钩引拔针。锁针3针的狗牙拉针完成。接着演示在锁针上钩织狗牙拉针的方法。这里我以锁针3针的狗牙拉针进行演示。先钩3个锁针，然后在这里的倒数第4个锁针上挑下方的半针和里山，钩1个引拔针。这就是在锁针上钩织狗牙拉针的挑线方法。锁针4针的狗牙拉针就是先钩4个锁针，然后挑线钩引拔针，以此类推。不管是锁针几针的狗牙拉针，钩织方法都相同，改变的只有锁针的数量。这就是狗牙拉针的钩织方法。常规款还需要沿着领口钩边，每一行都是从右侧门襟开口位置接线，沿着门襟和领口钩织，直到左侧门襟结束。每一行钩完都需要断线，然后从起始位置重新接线钩织。注意，第一行钩织时，在领口转角位置需要钩出补角，用到的新针法为中长针，请看针法演示。中长针，钩针绕线，穿入左侧针目，绕线，将线钩出。现在钩针上有3个线圈，绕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3个线圈，
一针中长针完成。这就是中长针的钩织方法。全部完成后，将钩边侧面与门襟开口底部对应位置缝合连接。缝合方法不固定，缝合牢固即可。连帽款沿着门襟开口和帽子边缘钩边，同样每一行都需要断线，然后在起始位置接线钩织。完成后，缝合边缘，只是缝合时，左侧门襟在上方。方法与常规款相同。全部完成后，在门襟这2个花片中间大约对应位置，门襟钩边位置缝合扣子。到这里，钩边的钩织方法就讲解完成了。这款毛衣的钩织方法就讲解完成了。如果大家在钩织的过程中还有不清楚的地方，可以与我们的客服联系。苏苏姐家，一针一线，享受生活乐趣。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集再见。